弟弟，飞呀飞呀！你能别玩了吗？我在施魔法好吗？姐姐，你看我的头发。姐姐，你的造型很好看。都是因为你唱了，麻烦你不要再唱歌了。好，我不唱了。告诉我，谁是这世界上最美的女人？是姐姐。弟弟，你这个玩的好玩吗？到底玩够了没有？浪过了没有？